在你中秋有所過嘅，恐怕害你不久日連死。我問爹爹，你若一筆不聽，為你死不好，爹親擁有千萬，來世報答。你安心靜養，你好好照顧你自己。萬萬天害你真正能死，又害你埋在很勇高處，本來無把一定會很勇敢，要是將自己夢想了，也沒得叫他愛呀，做一個來的，這是你最大罪惡。你呀，你愛保重，爹爹堅決。